敌不收了我的装备，不让钓鱼，没有钓鱼装备怎么办？挑战零元逆袭升级钓鱼装备第6集。今天呢，我们又来了个新的地方，看一下这个大水面怎么样？非常 nice 啊！首先呢，我们还是来看一下有没有什么好的装备啊？咦，这里有一个爆了把节的杆子哦。再看一下其他地方还有没有？这里有一节。哇，不知道还能不能用。等一下我们把它组装一下，看看能不能钓鱼。我们先把这上面的泥给它清洗一下啊。先来看一下还能不能用。可以哦，这样应该有个3-4米哦。今天不用为鱼竿发愁了，哈哈哈。瞄一下还有没有其他好的装备啊？看，这是什么？一套都有哦，钩子、线组。呵呵，先收着，备用。快看，还有一个胶水，不知道这个大哥怎么想的，钓鱼还带个胶水。不管了，丢了。看一下这个还有没有？没了，一根都不剩。视频制作不易啊，全靠屏幕前的大哥大姐支持啊，我也没啥好表示的。这个就当做福利送给评论区的大哥吧。你们不抽，我来先帮你们研究一下。这个年龄应该是20岁至25岁之间的一位靓仔。为什么呢？抽烟都这么精细。那边有个钓鱼佬，走，我们去那边看一下。这个位置应该也不错。咦，快看，我们发现一个什么？饵料，这应该有夜钓的朋友啊。饵料走了，还丢在这里，收了。钓鱼之前啊，我们还是把垃圾先给它捡一下，这样坐在那里也舒服一点。满满一大袋啊！等一下我们走了把它带走，先放这里。现在我们的装备啊也小有成就了。今天呢，把家里的小墩子给带过来了，这样做的就比较舒服一点。拿出我的支架，昨天呢那个犄角已经风干了，今天我们找了个实木支架，把它装进去。完美，非常 nice 啊！掏出我们的新竿，绑上前面剪的线组啊。装上我们上期兑换的浮漂啊，这个手感棒多了，这个大板髻完全没问题。我也是有杆子的人了，先来找个底。这个水深呢，大概就1米多一点，水深应该还合适。今天呢，饵料就不用开了啊，就用这个捡来的饵料，看能不能上鱼啊。这么大的饵球，边做窝边找底啊，走你！刚提前呢，我已经把窝给打下去啊，现在已经发窝半个小时了。看一下今天能不能多钓点鱼啊，换点米啊。下面肯定有很多大板鲫在等着我了，想想都很开心呢。来，搞里头，窝里面的大板鲫啊，现在肯定都扎堆了，想着等一下大板鲫连竿的画面呢，心里就美滋滋啊。你听他扯淡吧你！钓了3个多小时啊，一口没有啊，兄弟们，溜了，今天没有白来啊，捡了一个杆子，还是蛮幸运的，这个总比竹竿强啊。有道理。我们下期见了，记得关注再走哦。